李现日本出游被偶遇，粉丝太多吓倒经纪人，办永久衬衫能换件吗？最近李现和经纪人一起去到了日本，不知道是不是要开展新的工作，也不知道粉丝们是从哪里知道李现的行程。两人刚下飞机走出来的时候，机场就满是前来接机的粉丝，搞得经纪人都吓呆了。由于粉丝们太热情，经纪人的第一反应就是自己先溜，完全没有理会一旁的李现，不知道的还以为粉丝是来看经纪人的呢。总之被留在原地的李现也是一脸懵。很快就有网友在日本的街头偶遇到了李现，他穿一件花衬衫，还把墨镜戴到脑后，难得可以正脸走在大街上。李现的步伐十分轻松，应该是在游玩当中。李现本人还是很节俭的，他身上这件花衬衫也出镜过非常多次，无论是和朋友们看画展还是发自拍，他都穿的是这同一件衬衫。